大家好，我是消防风力组长肖莫修。我刚才登录发生 bug， 那各位发生 bug 怎么办？我跟各位观众讲一下，我怎么进来的。你们一直疯狂点击登录就可以进来了，懂我意思吗？就是一直疯狂点击。好多钱哦。学霸欸，我知道熬夜不好，可我缺你这颗安眠药。三次嘛，对不对？是你最辛苦的事。我的世界只有你美。总裁，有什么事需要帮忙吗？遇到私营了，来出游遇到私营，李阿姨，沈青川。总裁，有什么事需要帮忙吗？我现在1000多万了，哇！一下32万，算是很猛了。去把这个打一打，不要到钻石。哦，一场就挂了。太猛了！今天这集的重点就是出游遇到那个私营，那我们顺便把一只角色给介绍一下。所以现在登录的 bug 哦，观众，尤其是 Facebook 的用户，你们就是一直疯狂点击登录，哦，疯狂点击登录，那自然而然你就可以进来哦。我刚才试了很久，我想说我要弃拍了，我说啊，今天就不拍了，今天就不拍啊 ，sorry。哎，血！怎么突然那么多人要出价？靠！哦，天啊！突然那么多人要出价，我要怎么办啊？哎，我真的晕了。拜拜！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总裁，咖啡帮你泡好喽。上一次就要逐渐区嘛，沉默。沉默的全技能，那就有沉默之子、沉默的技能，还有女友技能啊、哦。好，拜拜。